华裔冠军放弃日本国籍，将代表中国参加冬奥，父母叫我别忘本。众所周知，中国是一个体育大国，同样也是一个运动员规划他国人数最多的国家之一。很多运动员选择规划他国，都是为了能够有更多的比赛机会，获得有更好的发展空间，比如大家熟知的何智丽、张本智博等。不过也有选择截然不同道路的运动员，比如石玉婷。石玉婷98年出生日本福井县，日本华裔，父母皆为北京人，五岁那年举家迁至上海。石玉婷爱上高尔夫，之后成为中国高尔夫国家队队员，被国体授予运动健将称号。15获得美国女子中国区资格赛冠军，18年获得首个职业冠军，今年刚满18周岁。石玉婷参加过的所有赛事都是代表中国队参加的，但是她依然在日本有着极高的人气。其一，日本人对高尔夫的关注度远高于中国。其二，石玉婷不仅有实力，而且长得特别漂亮，颜值超高，日本人对这样的运动员自然大加追捧。日本人特别希望石玉婷能够代表日本队参加东京奥运会，日本媒体更是揪住她在出生日本，使日本华裔这个身份不放，大肆宣扬石玉婷是他们日本人。对此石玉婷一直不予理睬，而对代表日本参加冬奥他也不感兴趣，这让日本人十分无奈。目前已确定的是，石玉婷将代表中国队参加冬奥，这是他本人亲口承诺。我的确在日本长大，但我父母却一直告诉我我是中国人，叫我不要忘本，我体内流淌的是中国人的血，我将代表中国征战冬奥。一个年仅18岁的小将能从口中说出这样的话，难道不值得我们欣慰吗？同样是华裔运动员，那个满嘴优西优西叫嚣打败中国的张本智和，你脸红吗？